等一下我们就要出发，前往太平洋友邦、马绍尔群岛、图瓦鲁以及所罗门群岛进行国事访问。那么外交的工作的成果需要长时间的累积，那么这些经营必须持续，不能分党派，也不应该分颜色。那么台湾和太平洋友邦的关系从蒋经国及李登辉两位前总统建交开始，透过陈水扁前总统的努力，奠定了坚实的合作的基础，经过马英九前总统的持续的经营，才有今天的成果。永续南岛，携手共好，是我们这次出访的精神。永续南岛是指我们要和南方岛国上的朋友共同为全球的永续发展贡献心力。我们这一次的出访有两个重要的目标。第一，我们要向世界证明台湾有能力也有意愿为国际社会做出更多的贡献。太平洋友邦长期以来在各种国际组织当中为台湾参与仗义执言，那么我们要表达感谢致意，同时透过各项的合作的计划的商讨以及元首之间的直接的对话，我们能够为全球环境永续以及区域的发展做出更多的贡献。第二，我要代表全体台湾人民到外交的最前线，和使馆的官员、技术团、医疗团的成员以及当地的侨民台上致谢。他们是外交的先锋，也是踏实外交最好的代言人。那么在海外的台湾人们正用行动在实践，国家的外交不能分党派，也不能分颜色，更不能分政府与民间，携手同心，一起为台湾打拼。